好兴趣，节目一开始，咱来关心地动尾一直摇是搁一届升等花莲。何资本就已经搭红单的统帅大楼，也搁伫花莲中山路征收停业的富凯饭店，拢因为规模6以上的地动尾，即马严重起气。伫今日早起8点，统帅大楼已经开始试拆。若富凯饭店会先天土土更牛先甲建起来，伫下晡也是明仔早起才会开始拆。花莲市区中山路的富凯饭店，伫连续2遍强烈地动了，已经正明显出12度。各种工程车赶紧进驻，比较天龙青大楼的拆法，先吞土甲伊拆掉的。因故因为市区所在较远，车出入较麻烦，拆除作业是更加困难。但是也是希望2礼拜来拆线。今天会先进行垫土，跟明天会进行型钢支撑。那如果顺利的话，就明天会。下半天会开拆，或者是后天早上进行开始拆除的作业。另外，伫明日路的统帅大楼，伫咧403地动了，就被打围楼的红单，因过2、3透早2遍地动尾，紧调的 H 型钢架也被震甲倒去，一楼柜拢无去。伫开始拆进前，台电先进行大楼电路改线作业，避免造成附近社区断电。拆除时间赶快按算2礼拜。一夜难眠呐，然后想说天亮了，然后就想说赶快跟几个住户比较好的大哥啊、大姐他们约好，就一起过来静静的陪他。受到地动尾影响，花莲重建即马更加困难。国民党总召卜坤奇本来2、5要带共党的立委去中国访问5天，即马团工可能延后1天出发。我们今天到大陆去，能够带进更多的客源，团客自由行能够走进台湾的话，能够让台湾的农产品或能够出去人能够进来，这不正是台湾最需要的国会员的公务吗？地动尾再加上大地动，秀林乡出现土石流的情形，为着惊会发生危险，公所2、3开始有防性撤出，将会甲河中甲河林部落总共80位居民送到安全的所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